我是大块文化的鹦鹉吐司针，那主要负责大块文化书籍制作跟一些文宣赠品制作。那我觉得设计，我觉得是一个创意的表现，可是这个创意表现能不能在实体的物件上面做出它要的效果，其实我觉得鹦鹉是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因为厂商都已经很有默契了，甚至我们可能拿了一个印制品，都会一直跟他做事先的讨论，甚至他会给我们很好的建议，就是说你要的这个效果可能要转换另外一个方式，可能就可以做到，甚至会表现出来更好。所以就是一直在长期跟这些厂商做一些工作上的一些讨论。经过这样子的讨论，很多状况其实我也没有碰过，要学习东西还很多，那也很开心，就是说原来大家对鹦鹉有这么多的好奇，那也很想去了解鹦鹉能够帮忙他们什么。我叫陈祝富，现在是富有文化事业有限公司的负责人，那平常的工作呢，就是跟设计师还有企划一起执行书籍的印制工作。鹦鹉的工作比较像是一个驱动程式的概念，它把设计师跟企划要的印制条件，然后交付给印刷厂，然后告诉印刷厂应该怎么做，最后得到书籍设计师想要的书籍。当设计有提出一些特殊需求的加工，那我会请设计或者是编辑提供实体的样本让我参考，那我一起带给工厂他们去看，说我们即将要做这个，那我们在完稿的时候要注意什么，你有哪些材料可以让我们选，这些验证的过程都是必要的。鹦鹉之于设计，我觉得是一个幕后推手的一个功能，我觉得也是它设计原型的完成者的一个很重要的角色。那有时候呢，又会像是一个接力赛跑的教练，他必须在众多加工厂里面找出一个最佳的组合，然后能够像接力赛跑这样一棒接一棒的完成书籍设计师跟企划所交付的任务，那必须在每个环节中注意所有的细节，而且帮每一个人加油。